我们知道黄鼠狼又称为黄大仙，它是一种比较狡诈的小动物，专门靠捕杀老鼠和兔子为生。别看它个头小，杀伤力可是很强的。它花样百出，能在猎物放松警惕的时候来个一击必杀。即便是对于体型比它大将近10倍的野兔，黄鼠狼也没在怕的。所以说，黄鼠狼的出现就是上天安排的一个意外。视频中，兔子原本不在意这个小家伙追着它跑，还慢悠悠地跑给黄鼠狼追，其他兔子也不以为意，就像看好戏一样，一动也不动。但不一会，兔子知道黄鼠狼玩真的了，开始害怕了起来。黄鼠狼对待兔子就像是小孩死缠着大人一样，甩都甩不掉。最后，黄鼠狼猛地一跳，直接锁喉兔子，直到兔子窒息死亡才松口。兔子后悔也来不及了，没想到黄鼠狼个长得小，野心却这么大。